最近王宝强的恋爱事件再次引起了公众的热烈关注，尤其是他和女友冯清之间基本上是一种半公开的情况，但他们能否最终进入婚姻殿堂还不得而知。是王宝强有了新的生活，他的前妻马蓉也过得不错。虽然与王宝强离婚，马蓉却得到了很多财产，只要不去挥霍，他一辈子都不必担心吃喝。而最近马蓉也是没有闲着，不仅三番五次的在微博上发文蹭王宝强的热度，而且还转型成为了一名网红主播。当然马蓉这样做是有道理的，毕竟虽然有巨大的资产，但谁能清楚地说出未来会发生什么？此外你不能每天无所事事，就这样浪费时间。只不过当了主播之后，马蓉的收入倒是有了提升。从现场直播的实际情况来看，虽然大多数人都会骂马蓉，但不管是什么目的，至少马蓉的人气确实很强。面对巨大的讨论量，马蓉也有了进一步的新计划，那就是签约经纪公司。据了解，马蓉经纪公司的主要目的不是保持他在行业内的热度，而是让他凭借其强大的人气进入综艺界或影视界。当然虽然很多朋友都觉得根本是一件不可能的事情，但是事实上也并非不可以。因为以前马蓉就是负责王宝强公司的经纪事务，在娱乐圈也算是有些人脉关系。此外马蓉岁数也不小了，当主播也没什么潜力，毕竟大家来关注马蓉无非就是想听听他和王宝强之间的那些事情。如果马蓉不谈论这些的话，基本上也不会有这么多人一直去关心他了。为了让马蓉顺利出道，业内人士还表示经纪公司给马蓉的路线是以冯提莫为榜样。据估计很多朋友都熟悉冯提莫的事情，会计丑闻是众所周知的，冯提莫的名声可以说已经降到了最低点。但经过经纪公司的运作，冯提莫不仅走出了丑闻，而且现在已牢牢地占据了网红的头牌地位。据悉马蓉的商业代言价格也已经在近期正式出炉，出场费是50000元一场，主要接商业活动、剪彩、站台等等，从价格上看还算是比较厚道。只不过真会有人去请他吗？